今天采摘了很多菜，不料采摘完就下起了雨，耽误了白天的出摊，现在只能拿到夜市来卖了。生菜是5块一袋，菜苔是3块一把，5块2把，这两个是5块一斤。一个菠菜，一个菜苔，5块，谢谢啊。买菜吗？3块一把，5块2把。菠菜。对，菠菜还有芹菜都有。怎么卖的？3块一把，5块2把。然后这个生菜是5块一袋。5块一袋。对。对，都自己种的哦，很好哦。这个是莴笋，这个5块一斤，这个也5块一斤，这个5块一袋。那这个拿一点，这个拿一点。可以。差不多吧。5块5哈，一斤5块5。今天的菜都非常漂亮，因为前面下雨，在家里面有时间，我就挑拣的非常的干净。我要是不说是自己种的，人家肯定都以为我是进货来的。下雨天不好卖啊，人流量少了很多，我已经开始担心会不会卖得完了。这个怎么的？5块钱一斤。对，自己种的。这么小的莴笋怎么买啊？5块一斤，都自己种的。这个小的嫩哎。这是什么骗局？这是赶虫子骗局，骗子的游戏。我发现很多客人对莴笋是很感兴趣的，但是我一报价的话，他拔腿就跑了。我给他榨成1把，看这样会不会好卖一点，1把5块钱。这个是西兰苔，5块一斤，好吃吗？很好吃，他们说。好像有点老啊。不会老哦，这个菜市场可能没有卖哈。那我能少买一点吃吗？可以，你买多少都可以。这生菜，生菜5块一袋。那个是5块2把，这再抓几个3块钱，就这样子给你3块钱哈，3块加5块8块。莴笋这么细啊？很嫩，刮皮刀刮就可以啊，很嫩。嫩的。对，你的叶子你摸一下，我知道是肯定嫩的，因为小嘛。小的皮薄啊，损耗小啊，刮皮刀稍微刮就1把5块钱啊，1把5块钱。什么150块了？1把5块钱，这么贵啊？自己种的没有打农药的，这个菜好啊。150块了。对，不会贵啊，但1把那么大了。这个是像这个，这1把5块。这个叫什么菜？生菜。对，1把5块。这也是生菜啊。对，1把5块。我们也是有，看你们天天在这里来。哎，生菜哦，那个莴笋一捆5块。no，好，可以。这5块。很贵。这个菜好吃，你吃一下就知道了。我这吃这个柚子，哎，对你吃。好不了。啊。好，10块钱。这个叶儿啊。这叶子很好吃的。这个叶子嫩啊，炒了吃。对，很嫩的。有好处，我主要看中你的叶子。香菜呀。那个是芹菜。芹菜。对，芹菜。这上有满菜。对，那个是芹菜。香菜的。这个香菜是芹菜。芹菜。对。啊。这怎么卖的？5块2把。你看我给3块1把。我给你买，你看人家都买你了。哎，谢谢。哎呀，那个5块1把。你扫我，我扫你。你选别的嘛。我扫你，你扫我。你扫我就可以。便宜点，你比人家那个叫什么？生菜5块1包。河马里边。我自己种的菜好吃，你吃一下就知道了啊。你自己种的？自己种的。对吧？我没看到嘛，这个什么地方？这什么东西啊？这个是西兰苔。对。就一点点东西了。那个菠菜不行吗？那个菠菜嫩的不得了。真的是那个冷盘里种的，不是野生的。野生的，3块钱。你就是了，家根本不要克人家。啊？不要压死，肚子要整。准的，你放心吧，我们。我看到你好几次了。那个被他抽掉了一块。抽掉的一个，你要2把是吧？哎，这个2块钱。3块1把，5块2把。5块2把啊。给他。带着。啊，好嘞。全部带掉，你到现在没人买你。对。我一买，你看这个妹子也卖了。哎，谢谢你哈。我是寻常，只要他在这边。对。你买过啊？都他的。对。是吧？好吃的。这里的刚才抽掉了哈，8块。这是8块加8块，16块。好吧，那这个再给你拎去。
再送我一个。哎，可以，哎，好，因为我卖不完。这个姐姐的确是有碰到都会买一点。有网友说她砍价太狠了，其实买东西砍价也正常。她人其实还是可以的，她今天都没怎么砍，我都送她一包生菜，因为今天生菜也很多，卖不完。对，它很嫩啊。啊，叶子你看这个叶子手摸去多少嫩啊！马上这里就没什么人流量了，还有好多菜我都召集起来了。然后我又把菜往人流多的地方移步了一点，看后面10几分钟能不能翻盘。我要一个这个吧。一个是3块，我2个是5块。拿2个。好的，现在加。好嘞。生菜是吧？生菜5块1袋，如果拿2袋就8块。看不出来这个，你再拿一个吧。啊，都很新鲜，都很新鲜。看你这么晚了，照顾一下。谢谢哦。不大吃的。啊，鸡毛菜有吗？鸡毛菜没有，就是有菜苔。3块1把，5块2把。那拿走吧。哎，菠菜要不要来点？还有生菜。我不要那2个。哦，别人都在收摊了，这里要下班了，那咱们也收摊了。剩了10几袋的生菜，还有4把的菠菜。要是今天白天的时候能出1次摊的话，今天大概率是能卖完的。现在剩这么多菜有点难搞，明天继续卖还是怎么样？明天卖会不会不新鲜了？